一条黄色封锁线拦在村口，因为越走进去，水淹得越高。居民们在水里艰难地走着，只见水已经淹到小腿肚。不过这还不是最惨，到床上去了，床都被淹掉了。跟着居民来到他家，只见屋内漂浮着小瓶罐、垃圾桶和各式家具，用来盛水的水桶也被淹没。睡觉睡到那个水都淹上来。对啊，然后。 帮他扶起来，赶快把大理石的椅子压下来。地点就在竹北西滨路二段，屋外道路上车子也无一幸免，通通泡在水里。啊，你这么安尼亲嘛无好啊，你话个嘛是个水。啊，这安尼也够多，好就是够清啊，你娘娘啊。啊，嘛是足无奈吼。啊，无奈嘛无法度啊。我听你们讲是说。 有两三次有淹过了，啊，目前的状况呢？目前就是还在淹，还没退了。因为临近海边，但排水问题常年没解决，现在全村泡在水里，即使雨势暂歇，但居民要面对的家园善后还有得头痛。三立新闻账号一湖。